最近很多朋友都出现了恶寒、发热、鼻塞、流鼻涕、咳嗽、打喷嚏等感冒的症状。其实呢，春天乍暖还寒，咱们体内的阳气还没有完全生发起来，这个时候是流感的高发季节。如果说您出现了以上恶寒、发热、咳嗽等一系列的感冒症状的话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如果您刷到了这条视频，您的问题就解决了一半。接下来，小青老师将手把手教您如何预防疾病，保持身心健康。下面呢，小青老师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用的家庭实用的摇医泡脚方，可以用来治疗我们的感冒。学会了这一个方子，您用得好，不用上医院排队，也不用打吊水。这个摇医泡脚方的组成如下：细辛5克，麻黄10克，荆芥20克，防风20克，鱼腥草30克，黄芩20克，艾叶30克，忍冬藤30克，花椒15克，生姜50克。将以上的药材准备好之后，用水熬煮开，放入我们的泡脚桶内。那么呢，我们泡脚30到40分钟。在这个泡脚的过程当中，有一个是我们需要注意的，就是我们泡脚水的温度大概调至40到42摄氏度，并且呢，我们需要边泡脚边往我们的桶里面不断的加热水，使得我们水桶里面的这个水温不能够太低，否则的话起不到发散风寒的效果。那么泡到什么样的程度最为好呢？泡到咱们的后背以及呢我们的头顶微微出毛毛汗，这个效果就达到了。如果说你能泡完脚之后再配合喝上一杯热稀粥，这个效果呢就会更加的增强。如果家里没有以上药材，也可以呢在我们的泡脚水里面加一些食盐，加一些生姜或花椒，用来代替也是可以的。